原标题，他是我军最年轻的军级干部，20岁当军政委，后在西征中壮烈牺牲。我军的很多元勋都是年轻有为，但要说到历史上最年轻的军级干部，他的名字恐怕鲜为人知，因为他在1937年就牺牲了，仅仅活了23岁。这位英年早逝的军级干部名叫陈海松。陈海松天生就对政治工作有独到的敏感性，善于抓住材料的重点要点，对下宣传时也能想出富有吸引力的方式，所以深受战士们爱戴。在众人的推举下，他18岁就当上团政委，但是因为和张国焘的矛盾，陈海松也受到了打压，但是因为有徐向前的保护，他才有资格继续留在红军，不过只剩下了普通大兵的身份。但是金子总会发光，随着与国军开始交战，能力出众的陈海松又被推上前台，临危受命担任副营长。他一上任就扭转了部队的颓势，在与敌军鏖战三个日夜之后，最终打退了敌人的攻势。经此一战，陈海松表现出了非凡的军事才能，没人能阻止他官复原职。一年之后，19岁的陈海松升任红二五师政委，师长就是大名鼎鼎的许世友。此时许世友已经28岁，对这个小娃娃政委就有些不服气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陈海松就是有本事，又过了一年就已经是红九军的政委了。此时许世友才是副军长，成了陈海松的下级，这下许世友不服也得服了。红四方面军与红一方面军会师后，毛主席也对这么年轻的军政委感到稀奇，特意去见了陈海松一面。之后陈海松和毛主席、朱总司令关系升温，陈海松还将自己的马送给了朱老总。可惜就在陈海松准备大展宏图的时候，发生了著名的西路军事件，当时数以万计的敌人杀到了陈海松的身边，而陈海松眼下只有700多人可以投入战斗。但即使是在这样不利的局面下，陈海松还是坚持了近10个钟头，为机关转移争取了大量时间。但惨烈的是，这700人最后拼到弹尽粮绝，甚至大刀都已经折断，只能用拳头和敌人进行肉搏，最后只活下来了一个人，但这个人不是陈海松。陈海松在战斗中身中八弹，壮烈牺牲。消息传到延安，众人都感叹天妒英才，为陈海松举行了隆重的追悼大会。追悼会上，朱老总泣不成声。直到多年以后，朱老总想起陈海松都被忍不住叹息，如果陈海松能活到彼时，一定大有作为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